盘点元神角色与花有关的含义。诺艾尔身上是红玫瑰，花语是坚贞不渝的爱情与热情。可莉衣服背包上是四叶草，花语是幸运和幸福。灵妹头上是坎瑞亚的国花英提瓦特，花语是故乡的温柔。胡桃帽子上是红梅花，花语是坚强与高雅。特勤服饰上是白桃花，花语是纯洁的初恋。那维亚帽子上是黄玫瑰，花语是亲人好友已逝的爱。丽莎身上柿子玫瑰，花语是神秘的气质和成熟的爱。提纳里胸前是古珍草，花语是离别之痛。温迪帽子上是塞西利亚花，花语是祝福温柔和自由。雷电将军头上是紫菊，花语是永恒的爱与无望的真诚。而我们的最强魔神阎王帝君自己就是一朵花，花语是没有魔拉花。我全要了，你们有带钱吗？